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收看《厨娘香 Q 秀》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请到了一位 Office Lady 啊，非常可爱的美魔女哦，Jolin来到全球观众的面前，我们要跟大家分享啊，简单到不想做的这个料理哦。我们赶快请Jolin来。全球华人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美魔女Jolin。小孩子也很爱吃的亲子冻要出现。今天做的亲子冻是连皮的亲子冻。观众朋友可能会问说，哎，煮一餐这个小夫妻的料理，怎么汤是鸡汤，那肉应该换别的肉啊？没有，我们的Jolin她说她特别爱吃那个鸡腿肉，所以今天呢都要呈现这个鸡肉料理。其实小朋友很爱吃鸡肉。对，所以呢，很多时候你会看到说，哎，我们节目里面很常有鸡肉的这个料理，而且鸡肉是白肉，对，比较不会胖。今天的也是去骨鸡腿肉，是对去骨鸡腿肉。然后那有要先腌过吗？不用，也是用米酒，大概先去一下腥味就好。如果再怕腥味的人，就是放一些姜片这样。那但是要断筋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要先断筋，所以我们把它放在砧板上面。这个断筋的动作，大家可能稍微看一下，什么叫做断筋？然后就是因为它是这样横切面嘛，那我们纵切面把它断筋。好，就是说我们这个所有的肉类都有纹路嘛，蔬菜也有纹路哦，连我们穿的衣服都有纹路啊，就直纹跟横纹。所以刚刚Jolin在这个断筋，大家有看到哦，你如果直的断直的没有意义，反而更裁。好，你就是它的纹路是直的时候，你断筋呢就是跟它是垂直的，这叫断筋。对，好，然后现在呢，我们就直接皮朝下，然后煎。注意看哦，我们这个不粘锅里面是一点油都没有加，因为鸡皮自己会出油。是，对。所以说我们呢不希望呢，我们再多加一些食用油哦，不管是不是食安问题，大家很担心哦，这个油有问题。我们不用担心，只要这个鸡肉呢没有问题的话呢，这个油呢肯定就是好油了哦。其实这个的话呢，其实它用到的油其实非常的少，这一道料理其实算健康料理。对，那一般日式亲子冻我们都会，就是他们外市售的都是没有鸡皮的，其实鸡皮适量的吃也是对身体很好。其实鸡皮它有非常丰富的这个胶原蛋白。对，啊，你只要不是说像一般有打过针的啦，或者是说有吃那些荷尔蒙的这个鸡肉的话呢，基本上来讲，像鸡皮、猪皮啊这种皮类的东西呢，它都有非常丰富的这个胶原蛋白了。女性朋友不妨有机会的话，还是可以吃一些的。适时的吃，其实对身体不错，然后对皮肤也好。对，而且其实等一下盛盘会比较漂亮，是它会有金黄色的那个表皮。我们鸡皮会煎到大概就是它比较酥一点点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再翻面煎鸡肉。因为今天的鸡肉已经被我断筋了，然后也比较软，所以一般的话我们会拿剪刀在旁边剪几个角，那它就不会整个卷起来。哦，还有这个方法哦，然后它也会比较漂亮。对。好，然后现在差不多金黄色，我们就把它翻过来。哇，好漂亮的颜色哦，就感觉可以配饭吃了。对。然后接下来不用煎到全熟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还要跟着洋葱一起炒，然后味淋一起煮一下。了解。所以我们呢就差不多就是它大概7、8分熟。对，7、8分熟我们就可以拿起来。那剩余的鸡油呢，我们就拿来炒那个洋葱。对，这样一点都不浪费，也一点都不用用到其他的油。对，真的叫做无油烟了。这个孩子会有一点点的油烟，但是还好。对，一点点，还不用到说你必须把这个抽油烟机打开，又浪费电，然后又让你的耳朵呢，承受非常高的分贝哦。那切记就是煎这个的时候，千万不要盖起来，因为我们盖起来的时候它会有水汽嘛。然后它回流的话，它的这个皮就不会煎得漂亮，然后也比较不会酥脆，对，就不会酥脆了。还有我觉得比较不香，对，比较没有那么香。那我们煎过的鸡腿，等下吃起来亲子冻会比较不一样。对，一般外面真的亲子冻的鸡肉很少吃到有煎过的哦。好，然后这样子我们就可以，我们就把它差不多这一面也是这样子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刮。颜色真的很漂亮。对，我们其实这样还是没有全熟。那我们把它拿到盘子上面来，我们要用剪刀先把它剪成适合大小的形状。对，那剪刀呢，就是一般在家里料理剪刀非常好用。我们的亲子冻在这边，然后原来的鸡油在这里，我们就直接热锅，从刚才剩余的鸡油炒洋葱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这道料理也是讲求比较健康一点点，所以我们炒到洋葱香气大概出来的时候呢，我们转小火，
然后酱油我们加下去，然后味淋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加水。这个时候那个酱油下去啊，整个摄影棚好香哦！我最喜欢那个酱油哦，呛在那个锅边的那个感觉。这时候呢，我就会开大火。其实我们在家也可以加热水。嗯哼。对，接下来我们都煮滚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刚刚那个7分熟，对，然后我剪的就是很完整的鸡腿，好，很整齐。然后我们就直接把它放进去。而且注意到哦，Jolin在煮的时候，它是把它这样子轻轻的推进去哦。因为我们等一下大概要保持它的一个形状，所以我大概就是会这样子放下去这样子。哦，因为我们要亲子冻饭呢，最主要我们就是要把它盖在上面啊，所以也不要太凌乱。然后可能稍微需要锅盖稍微就是盖一下下。所以我们大概焖个1-2分钟。嗯哼，对，因为鸡肉呢，基本上来讲呢，一定要全熟。对，全熟是对身体比较好的。嗯对。所以观众朋友注意到哦，你不要把那个皮面朝下哦，不然待会儿做出来的亲子冻的这个鸡肉的皮呢，就会烂烂的不好吃。所以刚刚为什么Jolin它是用推的进去？对，也会比较漂亮啦。等一下我们盛盘的时候也会比较漂亮，而且口感上面呢。还会保持一点点的这个，当然没有像刚刚煎出来那么脆，但是还会有一些口感在，很烫。所以我都练了铁砂掌。对，然后接下来我们这边是2个小蛋，如果是大蛋的话，大概1个就够了。但是我们那我通常蛋白蛋黄不会完全搅散，会有白白黄黄比较漂亮嘛，哈。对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先倒2/3，记得哦，蛋不是全部撒上去哈。有注意到吗？我就是沿着空隙，它不是淋在鸡腿上面哦。我是淋在空隙上面。现在就差不多可以起锅了，因为它还会有余温哦，而且我们的蛋呢也应该都是热腾腾的从电锅里面呢，盛起来哦。所以基本上来讲呢，不用怕说我们这个蛋没有熟，因为余温一定会让这个蛋很快就熟哦。尤其我们刚刚是沿着这个鸡肉的这个缝隙。填进去的这个蛋液啊，它更容易接触这个锅底哦。对，好，这样我们大概就可以起锅了。因为我们这个锅子比较大嘛，所以我们就是慢慢盛。所以摆盘呢也很重要。虽然说我们的时间呢非常的紧凑，但是呢这个成功呢往往都属于最后这一刹那哦，千万不要松懈哦。摆得不漂亮啊，有时候就真的是前功尽弃了。所以摆盘很重要。对，好，我们也希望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鸡肉一块一块。然后我们就是放一些汤汁上来，这个是白芝麻，然后这个是七味粉，哇，那日式料理要有，对，都会有这个七味粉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撒上去，那这个七味粉会有一点点微辣，那可是我们还是就大人吃，大概放一点点就好。那喜欢辣的朋友其实就可以多放一点。你在家也是会用汤匙吗？对，哦，真的是够优雅的，厨娘在家都是这样子拿起来那就大概是这样子。放着给它撒上去。如果想要更漂亮的话，我们上面撒一些香菜屑，就会是一个很漂亮的绿绿的这样子，对，就很漂亮的亲子冻饭。好，所以呢，我就借花献佛了。刚刚这个香菜呢，对，我们就是摆一点在上面，就摆一个哦，万黄从中一点绿。好 ，OK， 看起来很漂亮。好，日式亲子冻的食材：去骨鸡腿肉、鸡蛋、香菜、白洋葱丝、红萝卜丝、白饭。调味料：酱油、味淋、水、七味粉、白芝麻粒。日式亲子冻的做法：先将去骨鸡腿肉淋上少许米酒去腥，将腿筋切开，先将皮朝下煎至金黄，翻面再煎至金黄，剪成适当的大小备用。利用锅中的机油炒香洋葱丝，加入酱油、味淋调味后，再加入水煮滚后。加入煎好的鸡腿肉块，将2/3的蛋液淋入锅中，静待40秒，再淋上最后1/3的蛋液。将锅中的食材平铺在白饭上，撒上白芝麻粒、七味粉，放上香菜点缀即可。